说什么鬼啊？他不是说明天才回来吗？然后我怎么说你就怎么演啊？这个是我姐妹，姐妹，姐妹，现在说谎无法草稿了是吗？觉得我这么好骗吗？哦，姐妹，男朋友真的不错很会挑哦，看操不错好了，姐妹，那我们下次见喽，拜拜。下次见。